你为了吃的跟我吵架？哎，不敢吵了吧？还吵架吧？那什么后腿？还吵架？服软了，把娃娃捡过来。还跟我凶？哎，捡给妈咪，给妈咪，坐下。好，可以吃了。迪卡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美丽的泰国，我们东西还好吃。我是巴布尔本，他是本布尔巴，巴布尔本布尔巴，两个快乐小妖怪，人见人爱美如花。坐，我想。走。石头。下。坐。叫。叫。好，坐。好吧。